早安，午安，晚安，我是陆肯。中秋节要到了，那我一年前做了一个人烤肉架，一年之后发生什么事呢？我胖了4公斤。小烤肉架对我来说已经不足够了，而且现在我也交了朋友，有很多人会跟我一起烤肉，没有错，对我交了朋友，真的啦。总之我今年买了一个200公升的大铁桶，然后我就想要把它做成真钢铁巨桶，成为最会烤肉的人，这就是本次的计划，开始。主管下厨，主厨，蛮好笑的吧？我塞很久的梗呢，有点蛮像。大家知道怎么烤地瓜吗？放在上面太弱了，到时候烤完，大家可以吃地瓜当甜点。我刚刚煮出来的烤肉真的好好吃。没关系，看外面。焦了吗？啤酒真的会冰棒酒哎！大家知道生蚝烤会变什么吗？温生蚝。但是到其他可以。为什么？因为那种虾那种没有办法。你们给我点反应会什么？给我讲一个，好难笑，我也很开心啊。让我跟我一个人烤肉藏在哪？在同一个场合，心还是离得很远。我刚刚说要买香蕉，大家都不相信我，再让大家知道烤香蕉的威力。不尊重我。剥的挺熟练的。烤香蕉真的超好吃。你很会剥呢。我下一次来做香蕉冰耶。就是温的香蕉。就跟我平常我妈送我一根香蕉，然后放在包包里，然后塞一天的味道一样。加热过香蕉？不是，你们为什么都不懂烤香蕉？它风味完全没有变，甜味一样，然后口感一样，变化只有温度。就是香蕉。你就可以体会一下冰箱爽完的感觉。一年前我在自己的小套房里面烤东西，然后闻了2个月的烤肉味。一年后，我现在身旁已经有伙伴了，还有大家，人真的不要受限自己，耶。然后要静置20分钟。因为烤完要放10分钟。对，你这种宿命还是第一次听到。那个肉真的超级好吃，真的要放15分钟。但我不该质疑你。我要变质了。我真的是第一次这样子烤地瓜。哇哦！
哭哎，很想哭。好的，跟我太远了吧？不能近我一点吗？这叫合照吗？这叫我与你们而已。刚刚累死了。三二，撞你这种背后零风格。耶、yeah, ，拜拜。